2月9日 ，Big Four The Big Four 大家力士世界巡回演唱会2013在红馆开唱，吸引了不少圈中人来捧场，连鲜少露面的谢霆锋也到场支持。Big Four 以劲歌热舞出场，更与粉丝大玩互动，现场气氛嗨爆。演唱会中，队长张卫健惨遭另外三人调侃，被指三年来毫无进步。三年前，张卫健在红馆舞台表演无功弹失手，被人笑话至今，本想借此机会一雪前耻，不料再次惨败，不仅颜面尽失，遭众人笑话，还向现场观众派送大红包认输。我俾你哋睇下，我条腰有几进步啊！啲擂鼓可唔可以劲啲啊？我而家要唱支曲，撞一撞个声势。吓，男儿